今天分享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工具 Root Data， 这是一个对新手非常友好的项目研究工具，然后在这里也分享给大家。今天下午因为社群里面的一个小伙伴，然后发来了一个项目让我去看一下，这些项目是否靠谱嘛？让我想起了就是可能大部分用户对于 Web3 的项目来说都是比较陌生的，也无从下手。那今天就分享一个对于新手非常友好也非常简单的一个工具，这是它的一个首页嘛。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它 Root Data 是什么，这是官方的一个介绍。Root Data 是一个 Web3 的一个资产数据平台，就是它是把很多项目跟那个 Web3 相关的一些项目，还有重要的一些人物啊，还有投资啊，还有链上的一些地址，然后通过标签、生态合集这样的方式去整理，然后形成了这样一个 Root Data 它的一个数据库。然后我们可以直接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功能吧。那首页的话很简单，就是你看它的基于的一些数据一个是项目的数据，目前的话收录了有1.1万个项目。第二个就是投资者投资机构嘛，然后有7200个，然后还有投融资的笔数有多少笔投融资，然后还有人物相关的 Web3 领域比较出名的人物它也收录了。那我们知道 Web3 里面也是很靠资源嘛，比较厉害的一些人物它对于行业的影响力还是非常大的。然后首页的话就我们可以直接去搜索你比如说你把那个项目直接放进去搜索就可以，如果它有收录的话就可以看得到相关的一些项目的介绍。然后这里首页它也是一些它的功能的介绍，那我就直接给大家介绍相关的一些功能吧。然后第一个就是投融资的话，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把所有项目的一些投融资的情况整理了出来，然后这里左边是根据不同的领域去进行了划分，比如说基础设施，然后还有 Layer 1 的，然后还有 Layer 2 的，然后它都整理好了，它是根据时间的顺序嘛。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比如说这个 Lumos 做零知识证明这一块的，那我就以此作为一个案例吧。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目前的话进行了一个 Pre-A 轮，这个是它的一个融资的金额，这个是目前整个项目的一个估值的情况，日期是什么时候投资的，然后参与的机构有哪些，然后总共有5家嘛，那领头是 OK 领头的。这个其实我觉得还是挺重要的，就是我们去考察一些项目的话，那它的融资背景、融资的金额以及它的目前的估值，对于我们有一些指导的意义，特别是对于我们参加一级市场做空投活动啊，是非常有指导意义的。因为 Web3 行业实在有太多的项目了，我们不可能所有的项目都去参加的，时间不允许，资金也不允许，所以我们还是有所选择去参加一些项目，然后筛选的一些标准也可以通过这些指标去进行筛选。第二个功能就是项目嘛，那我们来看一下它项目它是怎么样来组织的。它对于项目它划分的话也还是一样，通过不同的类别去进行划分，基础设施 Layer 1 Layer 2零知识证明，然后人工智能 DeFi 流动性这一块 NFT DePIN， 然后这些去进行划分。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这些是它收录了一个项目名称，然后它属于哪个领域的，做什么工作的，然后这里是属于什么生态的，像这个是 Base 生态的嘛。Coinbase 推出的以太坊2层网络，它是一个基础的介绍。然后我们在这里可以点进去之后呢，就可以查看到这个项目的一个具体的介绍，比较清晰的了。你比如说它把同类的一些项目也列出来了，这个项目内容还是比较少的，我们可以看一下有一些比较多内容的，我找一个给大家看一下。比如说之前朋友问到的一个项目，那比如说以这个 Beta Chain 为例，它就是因为有融资，然后有比较强的一些投资嘛，所以它的内容也是比较多的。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就可以看到它这个信息的一个基本介绍。那基于 Cosmos SDK 开发的 Layer 1公链嘛，以太坊虚拟机兼容的一个公链。那主要是做什么呢？做 DeFi 这一块的。然后是21年成立的，然后它的创始团队的成员，然后也可以点进去看一下它的一个介绍。然后它的投资方有哪些，是吧？领头的有 Polychain，然后还有这些机构，
然后我们也可以点进去看一下这些机构是干什么的，然后对外投资的一些项目是有什么。后面就是有它相关的一些新闻的介绍，关键的事件它这里也有列出来了，然后同类的项目有哪些，也可以看一下它现在的一个生态的建设的情况，有哪些在这个 Layer 1的公链上建的一些协议应用有哪些，都可以很清晰的找到。其实对于新手来说，对于我们一般人来说，就是了解一个 Web3 项目这些基础的信息就很足够了。然后我们如果要去深入的了解一些内容，也可以去它的一些官网啊，是吧？还有它的一个社交的媒体的账户啊，去看一下，它的一些生态的内容。然后再深入一点，就是要去看它的一些项目的白皮书啊，还有一些深挖一些它的背景。那目前就这个项目的一个介绍也是一个很核心的，就是功能也就介绍到这里。然后这个第3个功能就是一个榜单的功能，榜单的话就是它根据热度嘛进行了一个排列，然后这是一个时间的跨度，我们可以选近1周它的一个热门的项目是哪些，也很清晰的列出来了，名称做什么的，然后基于什么生态的，然后投资机构有哪些，它都列出来了。这个功能还是挺好的，比如说它也列出来了近期上主网啊，还有上测试网啊，最近收入啊，它都列出来了。对于一些参加撸空投的一些小伙伴是很好用的。比如说我们要参加一些项目，我需要了解它是在哪一个阶段嘛，是吧？这里就已经有很好的一个表述了。下一个功能就是追踪器嘛。追踪器这个也是比较专业的了，就是它把这个项目的一些合约的地址啊，还有一些实体的一些地址啊，然后绑定了起来，然后整理出了这个追踪器。那比如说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最近1小时流入交易所的前10大币种，然后流出交易所的前10大币种，我们也可以选时间嘛，7天是吧？就可以关注到整个市场的大的一个趋势吧，然后它这个链上的一个异动的情况，流入流出的情况。然后这里就是一些实体地址的资金流入。什么就实体地址？就是一些交易所的一些地址啊，还有一些大户的地址嘛。有名的大户的地址它都会收录在这里面，然后根据他们这些实体的对于一些 token 的一些流入流出的情况啊进行追踪嘛。对于我们了解一些项目它的一个流动的情况是很好的。其实我们是可以用钱包连接上之后呢，然后我们可以自定义一个自己的追踪器的这是我用于说明的一个账号嘛，然后我自己建了一个追踪器用于介绍，比如说我对于哪个项目感兴趣是吧？比如说这个新公链是吧？我感兴趣，我就可以把它添加进我的追踪器里面。然后比如说我要专门追踪这个项目，我就选择这个税，然后就可以进行一个追踪了。因为它现在还没有交易数据，所以我选其他的吧。比如说这个 Tom 是吧？它就会把这个实体的一些地址转入转出的一些地址啊，然后展示出来。那比如说我主要想要看实体的，就是这些交易所啊，这些大的机构的一些地址，那我们就可以开关一打开就可以直接筛选出来它的一个动态，进交易所流入流出的情况。这个也是很好用的一个功能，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下一个就是行情嘛。行情的功能我觉得没什么说的，其实其他很多软件都有这一块的功能，然后这里就不做细讲了。下一个是投资者的话，这里就把市面上 Web3 行业里面的所有的投资机构啊都罗列了出来。那如果有兴趣的，我们也可以去关注一下的。就是对于我们寻找大的项目，比如说一些大的机构参投的一些项目，肯定是跑出来的概率会更高一点，毕竟他掌握了这个行业的一些重要的资源嘛，是吧？这里也可以去选择一些根据不同的标签去选择不同的投资机构的一些信息嘛。然后这里还有可以去根据时间、地区哪里的资本是吧？然后运营的情况。投资范围。下一个功能就是人物，人物这个功能就是它把 Web3 行业里的重要的一些人物收录了进来，以及追踪他们的一些钱包的地址嘛。对于我们了解这些关键人物的
一些操作也是很有好处的，比如说孙哥是吧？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就有一些他的一个介绍，他参加了什么项目，然后什么教育经历、对外的投资，然后还有一个重要的一个功能就是这里持仓，链上持仓，他持有，你看史币有1100多亿美金的持仓量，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他持仓的一些标的，总价值6.9亿美金。然后当然我估计这个也只不过是他的一个地址而已，还有其他的一个钱包的，然后相关的人物也是，比如说我们也可以直接在这里搜索，在我们了解某个项目的时候，想了解它相关的一些投资人啊，还有创始人的背景，我们可以在这里直接输入进去进行搜索。比如说我想了解另一个高手的吴继涵，对不对？他的一个情况，那我们也可以去这里搜索。那他也是一个，那他的一个工作经历是怎么样啊？然后对外的投资啊，这个也挺好的。那其他的更多的一个功能就是，这个就是一个整体数据的一个展示了。然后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概况。然后你看加密市场的投资的一个概况，有多少金额，多少事件。然后平均每笔投资的金额，整个趋势是怎么样的？然后融资规模的分布啊，种子人啊，然后这些我们可以看一下。然后这个也是很重要的，就是我们可以看一下，现在资本青睐的一些方向吧。还有这里有一个一级办的一个功能，就是它把有一些参与一级项目的一些机构啊，它把一些项目的股份呐，还有一些未来 token 的一个权益啊，可以转让，这个 Road Data 就作为一个撮合的平台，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些项目。那主要的功能就是这些了。那如果大家想要了解更多其他的内容呢，欢迎加入我们的交流群，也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下你想要了解的一些内容的方向，然后我们一起学习，一起成长，日复一日。See you。